天地玄黄玲珑塔，龙族上天的重任非你不可，日后若有麻烦可亮此牌。我受尔等驱使去反造灭族之心，那不如离开洪荒。根据计算机解析的封神大劫剧情，文道人肯青莲是因，道明德存是果，为确保他们在封神大劫时肯青莲，我最好将他收归己用。这里就是三仙岛。院子嫁对狼的戏码呢，可惜啊可惜。好你个海神，敢用纸人化身戏耍我，我这就把你本体找出来打杀了。碧霄仙子，在下真有要事。公明道友正与琼霄仙子向西坊教寻仇，须得请云霄仙子出面阻止，不然西坊二圣怕是会对他们下手。这么严重，我去找大姐。半天他也是用云人化身和我的纸人化身飙戏，个个都是戏精啊。这次该见到云霄了吧。海神长庚拜见云霄仙子。北方有佳人，绝世而独立，这就是三霄之首截教第一仙子云霄。拜帖我已看过，劳烦长庚道友特来告知。金蝉，不就是东土大唐那位玉帝哥哥的前世身？他有何打算？离间四海。通天教主在利用海神算计西方二圣。不好，西方二圣怕是会对他们下手。西方二圣派来的竟是他。少陪我来这一趟，你竟敢坏我大事，让我在教主前颜面扫地，我要把你抽筋剥皮，吸干你的骨血，让你永世不得超生。我要吃掉你的伙伴和信众，让他们直到最后一刻都后悔认识你这样的神。我要让你灰飞烟灭，魂飞魄散，让你的海神教荡然无存。那如果我可以用我的手段扳倒西方教，为你文族报仇雪恨呢？那你会成为我最好的朋友。既如此，那就让我看看你的筹码。万物有阴有阳，此地要崛起，除了明面的威仪，还需暗处的风润。你若能回到西方教与我里应外合，我自可助你脱离苦海。
西坊教自以为做事滴水不漏，但这南海海神背后的探亲圣人早已察觉，并反过来算计西坊教。人教真可怕，南海海神真可怕。我什么都没说，这是你自己想的。我可以答应你，总算用天庭稳住了文道人，但他这把毒刃若用不好，反伤自身。但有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截教赵公明和他那个二妹最近一直在找西坊教的麻烦，我也深受其害。你若能阻止他们，我便信你。赵大爷不会又去碰瓷了吧？二妹、琼霄、三霄中的老二，这仨姐妹可是在封神大劫中削去阐教十二金仙顶上三花的大狠人，看来要去三仙岛走一趟了。如果赵大爷和琼霄继续搞事，不但会影响到与文静的合作，还会激化西坊教与道门的矛盾。我请不动通天教主，多宝道人威慑力不够，那就只有三霄中的大姐赵公明的义妹云霄仙子。以云雾为阵旗，看似柔和，实则遍布杀机。三霄不愧是能布下九曲黄河大阵硬刚圣人的大德，这阵法神师探进去也只能看到一片白茫茫，根本找不到入口。在下海神，自号长庚，求见云霄仙子。在下海神，自号长庚，求见云霄仙子。无人一门，只好噪音扰铃了。人自指人，吹拉弹跳小分队，出！公明道友，琼霄仙子，你们好惨呐、啊！呸！晦气！我大哥和二姐好得很，何须你们苦涩？碧霄仙子，在下已将事情经过写在拜帖中，还请转交云霄仙子。碧霄，琼霄仙子的双胞胎妹妹，三霄中的老妖，据说是个古灵精怪的整蛊专家，必须小心应对。你等着，要是敢骗我大姐，我非教训你一顿不可。这是在给我指路？这里就是三仙岛，神识还是无法向外查看，似是被某种阵势挡住了。